小桑，您已经原地不动3个小时了。工作还没弄完呢。为了您的腱鞘和视力健康，已开启强制休息，请主人移步至客厅。即将进行视力检测，请坐到激光线后面，请指出开口方向。这是啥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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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检测结束，您的视力为4.9，下降0.2。本周菜单已加入胡萝卜。眼保健操开始，闭眼第一节揉天阴穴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5、6、7，停。正在为您开启滨海度假放松模式，窗帘已开启，电视播放护眼风景，灯光开启沙滩光线，海浪白噪音已开启，空调开始分布式送风，正在配送遮阳帽和椰子冰淇淋，音乐起。遮帽就不用了吧？真舒服啊！还得是格力空调10年打造，分布式送风技术，吹风不吹人，舒服享受养生般的体感，能做到冷暖风的分区精准送风，你不吹热气，暖气自然上升，达到暖身先暖脚的效果；上吹冷风，冷气自然下沉，从而达到淋浴式制冷的方式。分布式送风技术还能打造自然的恒温空间，还搭载国际领先的恒暖除霜技术，冬季用空调制热，再也不用担心忽冷忽热了，专属于冬日的温暖，这不就有了吗？另外还有双重杀菌功能，守护呼吸健康，低噪音模式，居家办公都合适。您未完成的工作已按照领导要求通过 AI 帮您处理90%。太好了，今天就不用加班了。日程表已更新，心情已分享到个人状态。您的好友催命项目组长李总不干人事不留总，甩锅王王总，市场部暴君赵总等4人点赞了您的状态。完了，你是在我公众号分享的状态啊？项目李总发来消息。好吧，谢谢你的警告，我又细提加班了。您过奖了。已开启加班模式，已为您播放高能量歌单，已切换护眼壁纸，护眼灯光模式已启动。牛会哞，马会叫，牛马会收到。为您准备了菊花枸杞茶和护肝片，空调已调至省电状态。笑微笑，全勤必达到。不管桃花好不好，这钱花最重要。咖啡苦，心里苦，工资2000五，一睁眼儿